强老板是篮球里最被低估的技能，但他却是取胜的关键。漫画《灌篮高手》里有这样一句话，控制篮板球的人就能控制比赛。尤其对于业余比赛来说，命中率低，篮板球就多，哪一方控制了篮板球就有更多的进攻机会。今天季学军告诉你四个技巧，帮你提高强板能力。一、卡位。众所周知，抢篮板卡位比身高更有用。抢篮板时，你要绕前卡住位置，把对手挡在身后，这样你就非常有优势。先向对手迈一步，然后用手臂挡在对手的胸前，以控制对手的位置。最后以前脚为轴转身，举起双手准备更抢篮板。这里的基本步骤是：控制对手的位置，转身，抢板。如果对方想逃离你的控制，那么你就要跟着他移动，降低重心，屁股抵着对手，用身体感受对手的位置，把他挡住。二，把对手往篮下推。很多人抢板只要被卡在外面就完全放弃了，什么也不做，但其实只要你有技巧，在外面也能抢到板。当对手在里面的位置时，你可以使劲往篮底下推他，这样你就能包篮反弹到更远位置的长篮板。比如三分球大多都会是一个长篮板，在准备抢这种篮板时，你就可以把对手往里面推。三，预测球的方向。不管是对手还是队友投篮，你都要先预测篮球的路线，然后提前移动到最有可能捡到球的位置。这需要你平时多积累经验。一般来说，篮球弧度高速度慢，弹框而出就比较近，篮球弧度低速度快，弹框而出就很远。除此之外，从球场一侧投出的球大多数时候会往另一侧弹，站在这里你会有更多的机会拿到篮板。四，抢到篮板后先保护球。好不容易抢到了板，就一定要保护好。在你拿到篮板的同时，要转身背对篮筐，并把球举高，这样不仅可以防止对手套球，还有更好的传球视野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全部结束了。如果你觉得对你有帮助，别忘记点赞收藏。我是分享篮球干货的季学军，咱们下期再见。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。关注微信公众号“篮球技巧教学”，在这里有更多篮球干货等你来学习。